张国荣哥哥最经典的十句台词，每一句都击中内心。他是一位在歌坛和影坛都取得很高成就的歌手、演员和音乐人。他是一位严谨、敬业、具有极高的艺术水准并做出了卓越贡献的艺术家。他是一位以非凡的品味和艺术成就，从十几年前就被尊为传奇的全能艺人。他是一位善良、宽容、坚强、热诚，令所有接触过的人都赞不绝口的好人。中国最大的综合性词典《词海》已于2009年将张国荣作为词条收入其中。2010年，香港电台《爱香港的理由》评选结果揭晓，第一名有张国荣。一哭，我为了感动谁，笑又为了碰着谁。二，虽然我很喜欢他，但始终没有告诉他，因为我知道得不到的东西永远是最好的。三，我想虞姬即使自刎于剑下，那一刻他亦是幸福的，对望的眸中他看到生死相许的来世，所以无怨也无迟疑。四，我一直以为是我自己赢了，直到有一天看着镜子才知道自己输了。在我最美好的时候，我最喜欢的人都不在我身边。五，爱情真的这么复杂吗？还是本来很单纯？只是当人们不相信爱情真正存在的时候，才会变得越来越复杂。越去追寻，越不知道自己找的是什么。六，你知不知道有一种鸟没有脚的，它的一生只能在天上飞来去，一辈子只能落地一次。七，人纵有万般能耐，终也敌不过天命。八，很多人想知道沙漠的那边是什么，其实沙漠的那边是另外一个沙漠。九，要想不被人拒绝，最好的办法是先去拒绝别人。十，你会为我而死吗？不会。你呢？我也不会。